怎么不见？好像有什么宝贝要呈上来呀？禀上君，老臣早前曾听上君提及3位公主的体质寒凉，近日得了几枚祭白果，命药童熬成热粥，想献给公主们以调理体寒之症，请上君示下，是否需立时呈上来？祭白果。 阿兰惹他最近吃不了这个。晚上风大，也不知道披件衣裳。 上君，我回来晚了。西泽大人，一路可否安好啊？好，那本君和君后也就放心了啊。阿兰惹刚在九曲龙中受了伤，跪不了太久。哦，也好，那你扶阿兰惹回座去吧。长弟，你也回座去吧。 这是我的茶杯，你的不就是我的？有什么分别？来，把这个喝了。这什么？你做的？你还会下厨啊？我下厨，看着查查做的。 西泽大人，你方才说阿兰惹近期用不得祭白果，这是为何？阿兰惹正在用护心草，与祭白果药力相冲，他受不住。我怎么不知道我在服用护心草？你碗里的就是。这不就是放了姜片的鱼汤吗？护心草生长在极阴之地，腥气甚重。哦。
所以，你用鱼腥味把护心草的腥味给盖住了，再用姜片把鱼的腥味给盖住了。应该是吧。但我觉得如果要去除护心草的腥味，用羊肉的膻味也可以去掉的。好，下回可以试试。殿下，这可不是一道菜，这是极为贵重的药啊。哦，这么说，方才你去取护心草，不是为菊诺去的，对吗？若不是为了阿兰惹，史空山路途遥远，山势险峻，我又何必要去跑一趟？大公主的病情我看了，已无大碍。倒是阿兰惹，我很不放心。原来是这样啊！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们俩前2天还挺生分的，你不会是真的撞邪了吧？那是因为我好不容易下山一趟，你却没有来找我。明明是你没有来找我，你守在菊诺跟前。我去找你了，只不过你见到我却像没有见到一般，只会同你师父苏沫叶在一处，所以我故意不理你。你不会是……我吃醋了。啊，西泽大人，你可不能冤枉我。流星，有流星哎！快看，哇，好美啊！差不多是时候了。你去吧。昨夜他扫我们颜面的时候，可是在大庭广众之下。今日只你我2人前去，又怎么能够？来人！你们都跟我走。是。你们来干什么？来人，把这个小贱人给我拿下，封住嘴，不许他喊叫。是。你们，殿下！看来此刻便是姐姐说的正时宜。阿兰惹，阿兰惹，想不到你也有今天。阿兰惹，阿兰惹，姐姐，这不是莫先生的衣裳吗？看着是有几分像。这帐中，难道是莫先生？阿兰惹，你出来！光天化日，好不知耻，竟同自己的师父行此苟且。蝼蚁尚且比你知耻，你此番令王氏颜面何存？姐姐，怎么办呀？来人，去请上君和西泽大人，就说出了大事，请他们前来。是。你们守在画舫四周，不得让任何人离开。是。哼，岂有此理！父君，怎么回事？夫君，女儿实在万不得已才惊动您。阿兰惹与莫先生竟不顾师徒伦理，私相授受，暗通款曲。此刻他们2人便在帐中。父君，
我同姐姐也是头一回遭遇此事，吓得慌了神，实在不知如何是好。怎么了？一大早，你们为何都聚在我们夫妻房内啊？本君，这里太吵了。阿兰惹还没有醒，我带他先走一步。此事待本君调查清楚以后，一定会给西泽大人一个交代。他不是西泽，他一定是苏沫叶。苏沫叶变化之术高超，连夫君您也不一定识得出来呀。您一定要相信女儿啊！别说了。西泽大人，这阿兰惹殿下是怎么了？这里大家恐怕有些误会。我先带阿兰惹殿下去我那儿休息。上君，在下着实未料到，上君你也在这里。莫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是这样子的，昨夜苏某得了一封信，落的是阿兰惹之名，邀我辰时至画舫相见。但阿兰惹的字是苏某一手教的，是不是他亲笔手书，寻常人瞧不出来，但苏某却还能分辨一二，因此想挑个清白的时辰前来询问阿兰惹，不曾想却遇上上君亦携着2位公主前来探视他，倒是苏某没挑对时辰。夫君，你别听他的，他全是乱说。哦，这等事，三公主不好冤枉苏某乱说。苏某这里还存着您的另一封手书呢。